接下来步骤因为时间的关系呢，我就只示范单边哦，包含了单边的这个小腿的部分，单边的鞋子，单边的脚掌这边，还有单边的这个手掌这里。好，不过在这之前的话，我们还有裤子还没有画，所以呢，我们要继续再画裤子的部分哦。那我独立显示一下裤子，我看一下裤子目前的变形。好，其实目前裤子的变形其实没有说太严重啊哈。好，那我们现在看一下这里好了，通常问题比较大就在这个地方，就是关节的地方。那我们可以选择这几个点，或者是我们直接用画的 main hip， 我们把骨架切换到 main hip 这边，然后用 add 增加个 0.1 的方式，这个地方再刷了，让它这边肌肉再隆起一点，侧边也是。好，那屁股这里的话呢，我们可能要配给对不起，我刚刚这个是 L hip 哦，然后屁股这里的话呢，就配多一点给 main hip 这边，这样屁股才会翘。那一样也是画单边就好，等下可以用近色的。好，然后呢，knee 是膝盖的部分，膝盖的部分的话呢，膝盖因为这个地方比较点比较密集一点哈，我们用 Component Editor 来调可能比较有效率。好，我先解除显示，然后独立显示看一下，那屁股比较翘一点，OK， 好，然后那么把脚放下来啊，回到第一个啊，然后把动画解除掉，按右键 Break Connections。那接下来我要处理的是这个怎么样脚的什么膝盖后面那个地方哈，就是这个部分我不知道怎么称呼它啊。那这个部分的话呢，我需要把它由 IK 转为 FK， 所以我选这个箭头。这个箭头在 Channel Box 这个地方你会看到有 IK、FK 的切换，这个切换功能0就是 IK， 那你要切换成 FK 的话就打Enter， 它就会转成 FK 了。在 FK 系统下面呢，你的控制器是呈现一个圆圈状的圆圈啊，这边有个圆圈，这里也有一个圆圈。如果你觉得圆圈太小了，例如说像这个圆圈有点小，不是很好发现它的话，你可以按 F8 选择它的控制点啊，然后按缩放等比缩放，把它给拉大，甚至是稍微移一个位置都没关系啊，因为我们现在移的是它的控制点，不是它本身。然后按 F8，然后这时候呢，我们就把这个圆圈移到一个比较适当的一个位置，还有大小。所以这里也是一样哦，这里的话呢，把它放大，移下来一点点，放大就好了。OK，这样子。所以呢，我们要让这个膝盖这个地方哈，我们在第一格的地方 Rotate X 设个 Key， 然后到第10格的时候，让它膝盖呢折起来，大概90度好了，设 Key。然后我们来观察一下大腿跟小腿这两个模型之间的变形。那你会发现这个地方这块肉凹陷的挺严重的，所以呢，我们可以利用比如说权重绘制工具，把这边的权重刷回来一些。
然后再选择这个点 Component Editor， 观察一下main heap 这个地方权重可以关掉，然后把 Hide Zero Columns 选项打开。目前这个点只受到2根骨架的影响，一个是 hip 左大腿跟左膝盖的影响。我们现在在调整它们的比例。左大腿如果是点8的话呢，它会再更出来一点。这边也是一样 ，main hip 的点8、点9、点8好了这边。那这里的话可能就给它 main hip 这边点9好了，然后再出来一点。那接下来这几个点，我们在弯曲的时候，这里要特别注意一下。我们这边呢，给 knee 呢大概 0.3 啊，这样不够，0.9太多，0.6、0.5。这个点，它的影响值太多了啊，0.3、0.45。这个点折起来，所以我们在调的时候，其实是不断的去拉动时间轴，观察它的变形。这边 L hip 对它的影响值呢降低一点啊，0.6，好像不太理想，0.6、0.7多一点好了，0.8。我们尽量做到这个地方看起来没有穿插了啊，尽量。逆对它的0.6、35。好，2个0.35、0.6。0.8太多，0.68。好，这2个点呢，这2个点因为它已经挤在一起了，所以配给它大概0.65，给膝盖这边的权重0.65。这边的话呢，也是大概0.65左右的权重。这边的话呢，0.3左右，0.445。0.5、7。所以有时候就这样不断的去试一下因为这边皱褶的地方容易，就是这个地方的变形本来就不是那么好调。4。好，我们的膝盖的部分，假设我们就先调到这边，然后我们做近摄权重，我们来比较一下好了刚好这边是折到90度嘛，那另外一只脚的话呢，我们也把它的 IK、FK 切换一下，变成 FK 模式。那一样也是调整一下它的这个控制点的大小跟位置。然后我们在这边也设个关键引格，第一格 rotate x 设 key， 然后到第10格的时候，把它的脚弯曲起来，也是90度。好，那我们可以比较一下这个裤管左右2只脚的形状。尤其是在这个地方，
这里啊，我觉得我想用这个 Smooth 笔刷呢，稍微再刷一下好了。好，这样子可能会比较好一点，把那个点刷开。那保险起见呢，我们按右键选择 Vertex， 把大腿这边的点全部选起来，然后呢，到 Component Editor 这里，确定一下 Main Hip 这个地方的权重值都是0。好，那最后我们做一下近色哦，那再回到第一格去做近色，然后 Skin。Edit Smooth Skin 啊 ，Mirror Skin Weight 近色，然后我们再回到第10格，两边应该都差不多了啊。到测试图应该也是都一样的。好，然后我们再把这个动画给移除掉。好吧，移除掉之前，我们先来修正一下小腿这个部分的变形啊。再看一下啊，小腿这里，这里其实还好。那看一下我们这个地方做一点变形好了，这里的话呢，我们稍微让它受到逆的影响，试试看多一点的话，0.7的话呢，往前了，那就往另外一个方向，0.45太多了，0.5，55，好，0.5，那这个点不要那么多，大概0.6、7，好，这个大概0.8，不0.9。ankle 关掉。好，那小腿的部分的话呢，折起来这边就模型就不会去穿插到了啊。那接下来下面这边的话呢，也是来试一下。我们脚在做这个旋转的时候，其实这个地方的变形不需要这么大。好，那这根骨头是 ankle， 现在所看到的这个骨头 ankle， 好，那 ankle 对这边的影响值呢，我们把它稍微就是把它减弱一点。所以呢，首先先选这一排啊 ，ankle 对它们影响值我把它改掉0，设为0。然后下面这一排的话呢，影响值呢不要这么多，大概0.2。好，最后我们把膝盖这边的动画给拿掉 ，Break Connections， 啊，选择控制器把动画给拿掉，检查一下啊，目前没有动画了。然后我们就可以再把它的这个模式切换为 IK 模式。一般脚的话，大部分时候是有在 IK 模式之下运作的哦。我们再动动看我们的脚步。好，小腿这个部分呢，上面这排点啊，我们把它们 ankle 对它们的这些点的控制的这个权重全部拿掉。它目前已经没有 ankle 对它们的影响值了。好，所以这样的话，我们的脚呢在转动的时候，这边才不会动。另外一只脚就没有了，另外一只脚没有调权重的时候，你会看到它上面的这个地方的点都还是在动。好，那这只脚呢，因为调整过了就好一点，只有下面这边在动而已。
那下一节教学呢，我们来处理鞋子跟这个脚踝这个部分的权重。